开始哇，这样快！先录好，感恩，不好意思。Rebecca， 好久不见，新加坡还好吗 ？Hello，Hello。Rebecca 你好。Hello， 慧玲你好。今天刚好跟我的另外一半去医院找 baby， 去做检验。OK， 大家晚上好 ，Alex 你好 ，Brother 你好，嗨嗨嗨嗨，今天去找 baby， 给你鼓励你的 Alex， 鼓励你的139成型啊。Okay, 多一个，再接再厉啊！做传销要真言扎根，真言扎根，够力！在家的主治也要真言扎根。Hello， 秀伦你好，好久不见，老同学。So 大家晚上好，今天 Jess 今日反弹的是我自己。Hello， 老同学你好，我又来明知故问。是加油，今天去照宝宝。的时候呢，我就跟医生讲起我们的家庭的那个状况啊、哦。嗯，啊，什么状况呢？你的家庭的家族有什么状况？来啊！哎，你访问我很假嘞，你读读啊。Hello Kelly， 我的家族是怕油的。真的在跟加油啊，来、啊！我的太太的家族怕什么 ？Hello Rachel， 怕甜。啊，怕甜的。Hello 美丽，我是老棒神猪。真的是很意外，所以其实今天去检查的时候，是因为我父母亲都是血糖过高了，曾经来到20多，然后我一下来血糖也是有一点偏高的了，然后这样年轻的年龄怀孕，当然最怕就是血压跟血糖飙升啦，所以就医生就给我检查了一个，他也是觉得这是最安全的一个方法啊，就是检查那个 glucose tolerance test， 这个葡萄糖耐力的测试。然后我才知道，原来这个葡萄糖耐力的测身功率的，嗯，也是蛮辛苦吧，应该是，不会啦，辛苦，你来出来看，每一个小时还有硬的，你看我早上去吃了1、2、3个洞哎、嗯，原来这个葡萄糖 ，Hello， 本丽姐，普通检验不能吗？我哪里知道，你问医生啦、哦，那天不是跟你解释？没有他讲吗？忘记了，医生讲吗？他讲是这个是最准确的，okay. 因为通常不知道可以讲吗？血压的血液、不是因为中年，当然不可以这样讲，老婆太过分了。Upgrade 了 ，OK， OK， 这个中年 ，OK， 中年了、啊、哈啊，中年了，我们必须要。接受了，但是我们内心是青少年呢。OK， 中年哈、尤其是超过40岁啊、那么呢就对糖水就不好喝啊、最害怕呢就是会有这些三高，尤其是高糖啊啊，就是糖尿病啦。我那么在外面的很多那个machine验啊，这个是一个 roughly 啦，不会很准确，不会很准确，最准确呢就是用这个，刚才你讲了。葡萄糖耐力测试、glucose tolerance test， 这个是最准确的啊，那是很麻烦，然后而且呢也是辛苦他了啊，因为要确保他。哈哈哈，中年 Kelly， 你明天不用检讨了，太气死了啊！所以他是这样哦，你讲吧，一开始怎样？其实这个 tolerance 这个 glucose 这个 test 哦，是医生要求我去做了，因为毕竟我是有 family history， 然后自己在空腹时候一直以来，其实我是算很好啦，我空腹因为 borderline 是差不多5.2、5.3嘛，对不对？然后呢，哈。谢谢慧玲，我休息很多了。Hello Amy， 我一向来空腹，他的血糖指数大概在5.2、5.3、5.4、5.5、5.6，所以我其实控制的不错。因为这几年我其实都很照顾饮食，而且我是一个素食者，我吃糙米多，几乎都没有吃白米，我几乎都吃糙米，而且每一天维持的那个饭的分量很低。啊，我一向来都照顾得很好。这样子，中年了是这样的吗？比我的孩子吃的还要少。中年的就是这样的吗？讲我中年。太过分了，等一下才谈这个，然后又加上我这个这样年轻的年龄才怀孕，当然这个血糖飙升几率就很高，医生也担心不想影响到胎儿跟 baby，所以他就跟我做很详细的 test， 做了这个葡萄糖耐力测试，
他没有告诉我这个整个过程到底是怎样检验，他只告诉我喝一个糖水喝一个糖水，结果那个糖水是简直是超难喝的，而且如果那糖水你在喝的时候它差不多整大杯这样啊，你差不多喝了如果你呕吐这个很甜很甜啊，如果你喝了你呕吐这个 DAS 不能做，你下次再来重新喝过一杯重新再验，然后原来喝这个糖水是每一个小时你就要抽血抽血验尿抽血验尿，每一个小时差不多高达三次， that means 你喝了三个小时你之内你不能吐不能吐，是很浓的糖很难喝，后来我要求他加 lemon 给我lemon 给我才能够喝，每一个小时抽一支血一支这样大的那个板冰的那个泵的那个血，然后就验尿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那每一个小时好像 baby 小便这样baby 上厕所 baby 上厕所 baby 上厕所感觉了，不过我觉得还是值得啦，只要宝宝健康妈妈健康。所以呢那时候我去做这个 tolerance test 的时候呢，我其实平时空腹 5.2 到 5.6 嘛， but 因为这几次我都在吃着那个什么那个 Zengosubo，所以呢我的测试哈，我的测试出来我空腹只是 4.8， 就感觉太好了，我空腹 4.8。 所以那一杯糖水喝下去的第一个小时哈，我去检验的时候呢，他就大姐不懂看到吗，我空腹验的时候是 4.8， 空腹 first test 啊，那 after one hour 的 first hour 啊， first hour 我验的时候一定是血糖飙升就 7.8， 也是在正常的 level 了，然后第二个小时我的血糖啊马上变成 5.8 罢了，一个小时哈，像我这样一向来血糖有问题的人，再加上有家族背景的人，居然可以在一个小时我的 insulin 有办法 control 我的那个 glucose， 我觉得真的是很出奇，真的是哈。所以医生是这样子跟我讲的，他讲哈 so healthy， this is not normal result， this is healthy result。 所以我就讲了嘛，这个是计算是中年不了，其实是青少年的。不要再 mention 了。青少年的啊，为什么会青少年来讲一下？为什么青少年？不知道。那你不知道？我虽然是这样年轻怀孕，不过我感觉到最兴奋的东西是真的保健，让我这一辈子都健健康康。我既然可以是健康的血糖的状态，所以 Doctor 讲你的 insulin functioning very well， 是太开心了。Perfect， thank you very much to Zengosubo， 真的谢谢。所以我等一下其实八点我们有一场那个 Zoom Party 的。是，所以我就是做这个 test， 希望所有的孕妇啊，或者是不是孕妇啊，刚才那个有人讲他 test 他不是孕妇啊，准备怀孕，准备怀孕啊，无论如何，真的是如果你担心的话，真的给自己一个保健啊，因为在这里吃这一些保健品，其实一个人吃两个人补，是这个是忘记讲我的血压，这个时候是真的很值得的，真的很省的，一个人吃两个人补，是哇，艾琳姐你的血糖9.2，超吓人，是真够舒服啊，然后我的血压只是105/62。So 109/62，然后我的体重是从我 find out 怀孕的初期的63.3到现在是已经超过24个星期，要25个星期了，6个多月了。我的 kilo 只是到67.9，感恩感恩，谢谢 Zengosubo， 所以呢，它可以帮助我们整个荷尔蒙、整个体重，帮助整个宝宝成长。然后宝宝，我们刚去验的那个 reduce 的那个照 ，so ultrasound 是。都愿宝宝哥都健健康康，愿这个降年轻怀孕的也可以顺顺利利啊、哦！谢谢大家，我也祝福所有正在备孕的、已经怀孕的，或者是未来要怀孕的的人，都可以健健康康、快快乐乐。真的是谢谢整个说不 ，OK， 是那个糖水验糖尿的那个，虽然很难喝，不过如果有需要，真的是鼓励大家去验验，拿一个安静。这个是最准确的。是。记得喝下去要呕出来的时候就千万要忍住，而且忘记跟大家讲那三个小时我是饿到半死的，因为什么都不可以吃，只可以喝水啊。所以我们的两个人的今天的 Jazz 今日烦恼到这里为止，好，希望可以帮到大家，拜拜。